your friend you're not okay, and tell me what's wrong and why you never said you felt that way. And guess you're trying to stay strong and fake a smile until I look away. But I've known you too long, it hurts to watch your blue eyes fade to gray as you fade away, as you fade away. Yeah, I'm about to fade away, cause every time I wake up I feel like it's Monday. 你好歹跟我说句话呀，不要再跟我发微信了。我不。老师，你不肯出来是因为害羞吗？还是你后悔了？梦在地平线上，你后悔也行，我不问了。原来深情所有星星换黎明，我站在原地。你干什么？你整天都在脑子里脑补些什么呀？这是我第一次写情书，还被你这样误解。你好歹给我点时间冷静一下，平复一下心情好吗？后悔吗？都不肯见东西，风悄悄从远方捎来一封信，说那次相遇那次分离都为拥抱光明，太醒目的心事不适合倾听，最好找个角落暂停光阴等待。不是啊，温泉是你家开的，我凭什么不能来啊？啊，刚才拿着手机在给谁发消息呢？男朋友？朱凡老师，这个好像是私事儿吧？今天见到焦雨辰这么高兴啊？你牵我可没有牵他这么用力啊，就差抛头颅洒热血了吧？你该不会是担心，要是我真的牵下了姜老师，会偏向于他吧？你放心，你们两个对我来说都是我的小宝贝。盯着你30秒，看你有没有撒谎。没有。你脸红什么呀？哪里脸红了？是不是想到焦雨辰了？我没有。小姑娘，别不知好歹啊！回头到时候被人卖了，还帮别人数钱，除了我，谁会牵你们原生的狗？哎呀，你让开！我觉得有点热，我现在泡完了，我有点想走了，我拜拜。那太好了，慢走不送。没事吧？没事啊，没事，拜拜。为什么？这可是我长这么大第一个奖杯，求求你了。这奖杯是我的吧？你的不就是我的吗？不
5岁也可以。我没意见啊，光奖杯不够，得奖人。